今天来给木工师傅介绍我们聚酯岩第9代摇臂款。摇臂顾名思义，相当于你的左膀右臂，让你轻松接大板，不费腰不费力。首先咱们来看一下我们锯台的核心部位导轨。整条导轨采用的是铝合金一体压铸工艺，导轨中间采用的蜂窝状设计，内壁配有8根钢条和14颗实心锰钢珠，是为了保证轨道的精准度和它的推拉丝滑顺畅。其次再加上我们黄金分割点的第5条腿，支撑力强，开大板不翘头，整个人坐上去都是稳稳当当的。最后摇臂部分做的是一个直角梯形框架，它的宽度达到80公分，长度88，这样接大板面积，我们2.44米乘以1.22米的大板可以完整放在上面，整个横切竖开毫无压力。聚酯岩木工师傅的好帮手，你值得拥有。